嘿，大家好，我是圆圆。你知道台湾有一个地方，就像是一个独立的国度吗？住在这边的居民相信他们自己住在宗教圣地，在这里手机几乎收不到讯号，不用挂车牌，学生甚至不用去学校上课。曾经在台湾的戒严时期，引起政府极大的关注，差一点就整个社区被消失了。就因为他们有独特的坚持，还有特殊的生活方式，这里成为台湾最具有争议的社区之一哦。从宗教、法律到教育的问题，他们的争议从未中断过。没错，今天来的就是锡安山。其实啊，我在过去有听过非常多有关于锡安山的传闻，但是都不知道这个里面到底是做什么的，所以让我非常期待这一次的行程，想要看一下这个宗教的社区里面究竟可以发现一些什么东西哦。我们出发咯。经过有如招牌的石头以后呢，马上就可以看到这一座白色的大门哦。大门的上方呢是2位天使，基本上你可以理解为通往锡安山这条道路的守护者。可以开放参观吗？没有来过哎。对啊，第一次来。我从台中来的。对啊，想参观一下。基本上就是跟你讲一些这个园区的规定哦。最重要的就是不能空拍，还有不能去一些他们禁止进入的地方。他们要出去，他们还是会挂牌。他们是这样讲，可是刚刚看到一台车出去没挂牌啊。开车持续陡上3公里，沿路看到了好几台游览车、水泥车，还有无数台的工作车辆。他们的共同点就是没有挂车牌。一开始我感觉到疑惑，之后才会找到真正的真相。这边可以看到，连这种袋子上面都有他们的标志哦。大灾难起头了，逃命吧！停车场旁这个巨大的看板，非常的惊世骇俗，让我现在更加的充满问号啊！你现在这里嘛，这条路都是平行的哦，它的方向在后面大楼的后面。这个地方嘛。嘿，对，我们就有开放这个的哈。梅子已经采收，但是里面有我们的那个什么生态养殖的生态鸡鸭鹅兔，鸡鸭没给小朋友看啦哈，还有鸵鸟。还有鸵鸟哦，想不到吧？这里竟然还有鸵鸟，鸵鸟蛋。鸵鸟肉烩饭这里还有兔而已，鸵鸟蛋不稀奇啊，但是让我震惊的是，居然还有鸵鸟肉，还有兔肉，这些我都没吃过。可惜来的时间是中午以后，他们已经结束贩售了。因为时间的问题，没吃到午餐，所以我们决定先去看看午餐们。我们现在要去的地方是鸵鸟园，它居然还有立体停车场，这么厉害！这里叫做万有合一园，基本上就是他们的食物来源。万有合一的意思就是这边的动物、植物都和平共处在一起。但是说真的，这个解说牌有点前后矛盾哦，所以看看就好。哦，鸡都跑来了，他要跟我要吃的，是不是？可是我没东西给你吃哎。这边就是鸵鸟园。不过没办法进去看可能是天气太热的关系啊，鸵鸟都不活动哦，而且这个网子非常的密啊，几乎看不太到，没办法互动。从前面的告示牌可以知道，原来鸵鸟是一个非常具有经济价值的物种啊。鸵鸟蛋的部分应该大家都知道，但是我没想到的是哦，鸵鸟肉可以拿来吃，还有鸵鸟皮还可以拿来用，还有这个鸵鸟筋是什么东西啊？这里有一只鸡跑出来了啦，为什么你在这里？它要回去了，它回去了，它回去啊！哇，它直接跳过去了，鸡被我们吓到直接起飞啦。那只羊非常大。这里的旧地名原本叫双莲窟。1963年时，有一群基督教的信徒上山开垦，他们认为这边是圣经里面所预言的圣山，因此将这边改名为锡安山。防疫期间暂停开放，疫情已经过去很久了这个天下一家这个地方看起来有点像小吃部，不过今天似乎没有营业。我在猜可能是平日的关系，所以没有营业，甚至还有价目表就在动物园的旁边，可以算是一种产地直送吗？接着小吃部的旁边呢，上面牌子写锡安山教会，目前这边已经变成锡安山历史陈列馆了，但不知道为什么我去的当天还是没有营业，所以不得其门而入。就因为他们隐居山林，政府难以掌控，戒严时期政府发动了侵略专案，派出大量的军警，强迫所有的居民下山，并且破坏了他们所有的家园。被锯断的电线杆也可以变成一个历史的遗物。然后这里有一个挖土机非常有年代感的挖土机啊。原来这一台挖土机是2009年88风灾时用来救灾的挖土机，后来这一台挖土机受困被土石掩埋，直到2023年8月6号被当地居民发现，然后把挖土机救回来放在这边展示，他们认为这是神机的展现。接着旁边有展示了3台车，首先是这台红色吉普车以及旁边的橘色巴士，这个是他们当时重新回到锡安山的时候所使用的交通工具。接着旁边这台大巴的门上写着影片放映中，于是我很好奇，他说影片放映中，来看一下。
看起来今天是没有播放啊。旁边有一个牌子说明这一台是福音车，上面应该是之前播放影片来传教用的。这个牌子上面写1987年，他们要去向各国人士传福音，但是被军警给拦下，然后破坏。因为当时有一个国际组织办活动，会有很多外国人士出现，他们是要去抗议当时的国民党政府对他们实行的暴力哦。锡安山的一个重要的地标大卫城堡。其实我在做这一支影片，一直在思考如何解释这个建筑物。说实在的，各种介绍都太多宗教语言了，我实在是没有头绪要如何解释啊。门后走过去呢，都是来宾请止步啊，所以应该是他们的住家啦。就在这个时候，突然，弟兄姐妹，神国运动会要开始了，请。他们全部的人都过去了。我们很好奇也去看看，但是在门口发现里面全都是小朋友啊，拍的影片也不能用，所以就拍一下外观给各位看一下。我们在这边遇到的每一位居民啊，都一再的推荐我们一定要去圣殿看看哦。看一下圣殿是什么，超凉的。现在整个天气都变凉了。这边有一个非常稀有的电话亭哦。之前说这边会完全没有手机讯号，看来他们是用这个来打电话。原来这里就是圣殿，一个很特别的木质建筑物。他们会每天在这里做礼拜、办活动，还有聚会的地方。不一样哈，这个气势。叫玉山山脉，右边的山脉叫阿里山山脉，两大山脉在这到这会成个 V。哇哦！胜利，刚刚我们这样一直开垦，这里800多公尺，我们最高的地方1000公尺，对上去都要北极星，几千年就记载大卫的诗歌就写这样了。这一座锡安圣殿位于游客可以抵达的最高点，前方就是南子仙溪的山谷，被玉山山脉与阿里山山脉包围，面向甲仙的方向。连我这种不信任何宗教的人都觉得这边很有神圣感。他们会在这边举办各种大大小小的活动，还有他们的小朋友呢也会在这边上课，接触大自然。这个非常巨大的石头就这样子，在这个地方稍微有点倾斜，看起来好像要下来，但是它又非常稳固的感觉。为了接受了跟国民党掐拼几啊当嘞，曾经我被做蒙地呢，后来荒山野岭又没有路，没有人要的地方。在这边逛了一圈哦，你可以发现这个宗教圣地里面却充满了政治的色彩，但是这一些东西完全都有迹可循，他们的仇恨也是完全可以理解。谭家废墟。这边血淋淋的记录着当时戒严时代被国民政府破坏的家园，各种的老照片，甚至还有当时被破坏的各种物品都被保留下来。这些东西就是历史的见证物，告诉我们过去曾经发生过的事情，也警惕着我们。在它的锡安山的圣殿的前面有一个很大的 H， 这个 H 我不知道它的意义是什么，大到我完全是可以从下面走过去的。可以请问一下，这个 H 是什么意思？合理啊。神圣的意思哦，是哦，黑分啊，我们基督徒的盼望就进神国。了解。因为我很想要了解这边到底发生什么事，对呀，因为常常听到，但是也不知道发生什么事的。我们家根本没有 DVD 播放器，还好有朋友有啊，所以才有这一支影片哦。教育自己办，我们的孩子都自己教的。那个就是我们依恋家人的孩子，我们没有去学校读书，我们这些孩子都是接受神本教育的，所以你可以看，他们的教育，没有文凭，但是这些孩子都很清纯呢，生活中学习，我党弄爱饿。我以为在中式庙宇才会有鼓，这边居然也有。他们其实都有户籍、缴税，还配合政府的政策办理了实验教育学校。原本以为是一群不跟社会妥协的人，但他们反而努力在体制中找到一条属于自己的路。他们保留过去戒严时代留下的标语、物品、旧照片，不是要对抗，而是想记住那一段曾经意图被抹去的历史。他们不是一个独立国，不是一个神秘的组织，他们只是选择了一种与我们不一样的生活模式。收集资料时，发现网络上有很多对他们的批评，虽然我也无法理解他们的人生价值观，但我们在自由的社会应该尊重每个人的选择自由。对了，忘记说他们为什么不需要车牌，他们认为这边是他们的土地，所以就好像如果你家的庭院够大，你也可以不用车牌在家里面开车。但是地籍图上面显示这是国有地齁。其实这个问题就好像我们生活周遭大大小小的违建，是一个非常难解的难题。新约教会超越极限抗时居力，升空战斗，斩蛇屠龙俯冲处决，生成巨鳄，捣碎炸毁撒旦巢穴，得胜升天。